今天七十七，小丁给那赔大气260位，12个菜，8个碗，敬请期待。罗志，红烧肉啊，100斤，100斤红烧肉，100斤。今天啥卤的？红烧鱼，那个啥排骨吗？酱香排骨，红烧鱼，红烧肉。四两四个大姐，连炒连炸，八个碗。这一大桶是烧鸡啊，满满的一桶烧鸡。这个是四季碗的啊。现在松子啊要放京酱肉丝里边。这个排骨好了啊，三哥要把这个排骨出下锅。老李，下锅。老李哥，没有你办不成事。小王哥今天团队比较大啊。嗯，他说事呢。二点整吧，二点整。等我。几十条鱼，红烧鱼。啊。都平了，咱都不活。坐。啊，你都俩一百。嗯。啊，抬起来。让你摆着好了。就罗志这个小狗嘞。罗志，罗志。罗志。浇上这个汤养着啊，放香吗？软烂脱骨，脱骨了啊，真的好。找人来吃饭了吗？啥喝鸡蛋汤，四菜一汤，全是鲜肉啊，一人磕3个鸡蛋啊，60个蛋，蛋肉大鸡蛋，帅不人呐？帅，帅酷了。吃的是银耳吗？银耳。银耳拌猪肝。银耳拌猪肝。红烧肉快好了吧？快了，马上出锅，敬请期待。罗志三哥。这是三哥哈，三哥多帅你看。打着耳钉呢还。啊，还有耳钉。你这团队的人都很洋气，那都管。老李成老师了都。那是啊。今天老李全程指挥了。今天老李把花肉花今天发啥的卖干卖净，卖的啥都不剩，回到家高高兴兴，是吧老李哥？我给你开开火着吗？给他开火着，开开开开开开来，帮我生活。那不让，那一锅得叫老李下碗看他的技术啥样了，还得说不粘锅不糊锅不粘汤，三不，这都是老李的技术，不粘锅，不糊锅，不粘汤，三不的你还一给一给，跟要欠条一样花的，这就是技术活，那是了，你那，老李这技术你。牛逼不是吹的，泰山不是吹的，长城不是垒垒的，这抹它都是黏膜。红烧肉，来油的嘴巴。看见吗？老李那天都煮了个鸡蛋吃的。对呀。我这边的王哥。颤颤悠悠的。这肉虽然得过一下凉水啊。过一下子凉水。做这个花鸡汤，咱都是现场加工。对，现成的呢，没法吃，它不一个味。加个胡松花啊，做这个汤用的胡松花。老李在那边花的是肉丝啊，要做京酱肉丝。老李画这个京酱肉丝啊，小王子做胡同花。啊，关了。啊，关。外火容易尿床，
哼，我活容易干啥？尿床。谁破了？我刚破完。不咋吧？就是这会儿不好尿床。啊，有这一方。这是多汤啊！这个护冻啊，放到这个汤里边了。老李给小王子打板啊！老李化好热水，这边要多精酿热水啊，调这个料汁。精酿肉丝啊，刚才化好的肉丝。那几个？水果罐头啊，全部要打开，先倒到这个盆里边。都是今天戏腿多了。今天要的菜啊，哦，平时拿路的粉丝来要的菜啊，半个猪肉香油鱼，一会儿都出了四个菜了，四个小凉菜，再捞四个大鸡。这几个大姐啊，刚才办好了四个凉菜了。对，金鱼粥的四一万呢、啊。够了。今天是这个油炸大虾啊，油焖大虾，要先过一下这个油啊，这个大虾。进了。开戏了啊！做汤。姐姐在做那个大虾。开始分馒头了啊！马上要开戏了啊！一桌一斗馍，提前都装好。炒齐了啊，小王子还要补几个鱼跟这个烧鸡肘的。三哥还在这边炸这个大虾。今天炒齐了不是？炒齐。我一看你又下了几个烧鸡鱼肘的。啊。孜然面吗？孜然。呀，这个清爽。但是这个价值很高。一块钱一个嘞，牛肉啊，酱牛肉，要葱拌牛肉啊，要拌一下，又一大兜的啊，酱牛肉，猪耳朵啊，你咋儿子？猪耳朵，这样拌猪耳。搭配一下颜色啊，香葱，开始做这个化鸡汤了啊！刚才化的肉丝要在这锅里要做一下，做一下汤。手工肉丸啊，凉菜这个炒个料汁啊，抓的嘞小凉菜，是猪肉的不？凉拌猪丸，纯猪肉，菜硬着。拌这个香味都出来了，管吗这个菜？管，料嫩的，鲜嫩，色彩搭配，鲜艳料美，是吧？三哥吃过不？三哥？呀，吃了，上来光我来吃，一会儿干他一盘，光吃光吃，别吃啊，吃一个少一个啊。给比来吃吧。看看呢，已经准备就绪了啊，马上就开戏了。马上开戏啊，把这个盘子然后提前都摆好。我意思看他都有菜，我装完了是这个意思不？我在我眼望也没有菜的是吧？嗯。这样慢桌第一道菜。面筋面筋。一溜走老刘。
来起。牛肉来了啊，葱拌牛肉。来来，上上恩。哎，就爱这先坐，你先别慌，你老李。有我。哎妈，我来转手机。这一道烧鸡啊，香溜达劲。半景爷，酱香排骨啊，这一道。江苏大虾这一道，大个的虾，虾都特别大。放了香菜搭配一下颜色，老李给美丽爹在那边上菜啊，小王子在这边做汤，三个锅同时做备完的啊，背筋拜外可以走啊。这一道京酱肉丝了啊，放葱跟豆腐片。好，该上碗了，还有八个碗。今天还清交代啊，今天大部队比较大。对，今天大部队给驾驶，累不住。今天又高兴了，吵起了。啊，卖干卖硬，卖的啥都不剩，回家高兴。该上碗了啊，今天有八个碗啊，八大碗。哎呀，我弄啥？化鸡汤这一道，第一碗。化鸡汤，老李做的化鸡啊。李师傅做的吧？红丸的啊，这一道是红丸的啊，红丸的、白丸的，八大碗里边的。哎呦，三个碗了啊，这个水晶白碗的，刚才是红丸的，这个是白丸的啊。六个、八个来端。
叫甜蜜蜜的水果罐头。烧肉烧馍啊，烧红烧肉了，烧馒头。搅完的了啊，搅完的汤。吃完饭，你弄完这个，你吃。搅完的，施工。只有一碗了啊，今天算账啊。我这，你看坐着我的吧。今天算账。感谢了啊，这是老多折钱了。